今天是2023年10月17号。2天前，我们自驾车到海南来过冬了。家里面还没有收拾枕头，就有点迫不及待的想出来玩一玩。下午4点过钟才想起出来玩，基本上忘记怎么钓鱼了。然后呢，就随便拿来的东西就到望楼港来拖钓。3个钩，3个串钩，一个15到20克的铅，短杆子2.4米到2.7米。今天效果还可以，鱼还不错的，就是出来玩了到天黑的时候，钓了1斤多鱼吧。大概就是这样。这个地方没有大鱼，但是它钓小鱼也很有意思。接下来把家里面安顿好了，卫生打扫干净一切安顿好了以后，还会比较频繁的出来钓鱼，各种方式的钓，拖钓、矶钓，还有远投等等，可能都会尝试再玩一下，钓不同的环境，钓不同的鱼吧，到时候再和大家分享。